其实抽屉柜的话，我觉得它是非常好用的收纳系统。家里面我知道你们有不少的这个储物柜，但是你说柜子里面是不是很深？在里面拿东西是不是得钻进去掏？对呀。但是你看抽屉呢？它是能拉出来的，哎，对，它是完完全全深度的东西给它拉出来，你拿是不是更方便？可以，比你钻进去方便吧？但是为什么我说爱丽丝她家的抽屉是自带收纳系统呢？是因为它的可变性非常大。比如说我们现在住了1年2年的房子，突然天然进口了，或者说我想要去搬家，它这每一个都是独立的。然后呢，我把板子拿走，哎，你看这个抽屉是不是就拆卸下来了？是一个独立的抽屉。它独立的抽屉，我是不是就可以给它拿走，放到比如说放到我的衣帽间里面，或者是衣柜里面，挂衣区的下面能放，或单开门的衣柜里面，我一组衣柜里面我也是能够放的。它的每一个抽屉上边都是有卡槽的。